青鸟的另一头，很快的12月3号的那一天，会有一派站出来拒废死大法官、白玫瑰重返凯道这样的活动，源自于施铎奖女教师遭到狠心杀害案件。但是呢，这名凶手很遗憾的，这也是宪法法庭死刑释宪案出炉之后，首见凶手逆转逃死的首例。所以呢，被害者家属和被害人权益相关团体提出了拒绝废死派大法官，还有修法保障被害人以及家属权益两大诉求，准备在12月3号也要走上街头。他们自命为白玫瑰重返凯道。好，针对现在示威活动又要开始进入到百花齐放这样的一个阶段，联合新闻网的社论则是认为，青鸟主张反宪法诉讼法，白玫瑰主张的是抗议大法官实质废死，双方各有不同的主张，都走上了街头争取社会的认同支持。但是两种诉求其实也形成了一个强烈的对比，谁能获得共鸣呢？大家怎么认为呢？好，相信人民心中自有答案。说到这个反废死主张，再带大家来回顾这宗案例。5年前纵火酿成7死2伤的曾文燕，他是自比郑杰还要厉害哦，态度非常的嚣张。如今他是被认定罹患有反社会性人格障碍，而法官是引用释宪判决将他从死刑改判为无期徒刑。另外刚才提到，10年前施铎奖女教师儿子也痛诉，看到母亲被铁锤敲击致死的惨样，10年来看到铁锤他心里都会害怕。所以在野党现在号召民众12月3号走上街头发出怒吼。9月大法官形同实质废死的释宪判决，真的成了杀人犯的免死金牌吗？2019年台南7死2伤纵火案的凶手曾文燕，27号最高法院引用大法官释宪决议，认定他自首且罹患反社会性人格障碍症，判他无期徒刑定谳。曾文燕曾经嚣张自夸比郑杰还厉害，一审遭到判死刑，如今释宪后逃过死劫。大法官也是未来杀人犯的最大共犯，你尽量放开手去杀，你爱杀谁就杀谁，我会帮你找出理由让你免死。这就是大法官可恶的地方啊！事件引爆民怨。10年前，高雄一名施铎奖女教师被凶手刘志明随机抢劫、性侵、残忍杀害，无辜判死，却在大法官事件后成了成功逃死首例。家属痛诉特定法官和律师根本是共犯结构。我看到我妈的头是破掉，因为她是被铁锤敲死4下，活活敲死。上半身的重要部位是跟身体是分开的，是凶手咬下来的，太恐怖了吧！我现在看到铁锤还会怕，我现在出门还会带瑞士刀，对方。再三的申请精神鉴定，台湾的无期就是有期嘛，真正的无期就是杀人犯对我们家造成了无期的伤痛。为什么突然就免死却判？就是因为大法官做出了实质废死的判决，家属10年的泪水全部被大法官践踏在脚底下。你不是帮凶，谁是帮凶？而台南杀警案，两名原警被凶手夺枪后开枪，拿刀砍死，骇人听闻的情侣凶杀案，死者母亲见到女儿遗体，久久无法释怀。立委痛诉大法官根本没体会家属心境。为人父母者，你想到小朋友一个小伤都足够让你痛到甚至睡不着，结果你今天竟然面对女儿身上有10几个刀的孔洞在那边。这个政府没有能力保障人民不被无端杀死，却尽全力保障杀人犯在杀人之后不被判死。大法官事件判决脱离多数民意，12月3号施铎奖女教师命案10周年，受害者家属将集结走上街头，要向政府发出人民的怒吼。记者杨杰、曹丁涵采访报道。好，那接下来我们跟着王慧杰一起来提出一个最新的民调，这是来自美丽岛电子报的11月份的最新民调。问了民众比较不满意目前最不满意的施政表现，是可以复选的。那第一名最不满意政府的作为是关于物价上涨的部分，那第二名就是不愿意依法来执行死刑，第三名则是贫富差距。所以看起来这个face的议题还是在社会掀起了很大的民怨不满，所以才因此有了12月3号白玫瑰要上街。但是对比刚才提到的这个青鸟也准备要再次起飞，并且我们还蛮讶异的，青鸟不灭，青鸟不死。我刚看了一下这个所谓还有以板凳的形式，每桌3万元10个人。
那这个青鸟背后能够让他们支撑到现在哦，大家也在想啊，是不是有所谓的这个所谓台派金孙团在背后给予金援？那对比这个反废死的民意声浪，还有青鸟这边社会的两股势力集结起来对撞这样的感觉哦，到底后续还会有什么样的一个延续发展？王慧姐你怎么认为？我先讲啊，就像刚刚主播提到的，当然台湾是民主社会啊，上街头来表达自己的一个诉求，一直是我们在台湾这个民主的一个展现哦。但是呢，在刚刚前一趴，就是说，不管是主播所提到的这些事件，或者是刚刚看到这个国民党党团昨天所召开的记者会之后呢，再来讨论两个场次即将发生的两个场次的这样的一个诉求的现场，我有一种很深的一种悲伤感哦。你可以看到有一边呢，其实是在为这个受害者的家属以及受害者本人，大家因为愤怒不满而上街头；另外一边感觉很欢乐啊，在吃饭，还有台独金孙，还有人出钱哦，那大家就在那边办桌啊，欢欢乐乐。我觉得这是完全两个不一样的一个场景，你可以想象那个气氛哦。所以我觉得回来讲哦，就是说刚刚主播提到的这个台湾民意基金会最新的调查里面，其实也可以看到一件事情。我觉得赖清德不要觉得他好像很开心的就躲在后面，我觉得民众都是看得懂的。我记得在这一份民调里面，其实赖清德的这个所谓的声望，也就是所谓的赞同度，已经来到了他上任以来的新低，也就是说他的赞同度已经低于不赞同，也就是说台湾大部分的人是不太赞同他的。所以呢，这段时间从他520上任以来，不管他任何的一个发言，或者他的所作所为，或者是民进党就是执政党带头作乱的这样的一个现象，其实台湾民众是看得懂的。而且最明显的一个数据是在民进党本身的支持者上面，其实他的一个认同度也是下降的。所以从这样的一个方向来看，当然我们觉得这个青鸟他们当然可以去表达他们的一个相关的一个想法，但是就像这段时间以来，大法官他变成了民进党执政党他的最大的一个打手，反正举凡任何的事情他也不尊重立法院。立法院是全台湾的民意机关，每一个立法委员都是民意所选出来的，他们所做成的一个决议，他们不只要一不满意就马上把他送释宪。好，所以这个大法官已经变成了他们民进党家自己开的，他们想怎么样就怎么样。但是这样的一个现象，我想民众从这个民意基金会的一个相关的一个调查，大家也可以很明白的看到，其实民众的眼睛都是非常雪亮的。KS Royal Face 皇家颜值逆时奇迹系列，它添加五种 EGF， 专门防止肌肤老化，强化皮肤修复，增加肌肤弹性水嫩，轻松抚平皱纹，换回青春自信。KS Royal Face 皇家颜值逆时奇迹，活肤露、全效精华、精华霜，即刻启动冻龄密码。